一向国军驻守官兵握手致意，市长谢国梁在民政处长张渊祥的陪同下，慰问驻守基隆地区的官兵代表，并颁发春节加菜金。市长谢国梁更以基隆是台湾的诺曼底来形容稳定和平的重要性。我一直都说基隆是我们台湾的诺曼底。我为什么这么说？因为过去几百年来几个世纪，只要有台湾发生军事冲突，基隆一定是第一波的冲突点之一。所以只要发生战争、发生军事冲突，基隆一定会参与，一定会波及。所以基隆民众更能够了解到和平的可贵跟战争所带来的毁灭性。我们要保卫我们国家，但同时我们也要坚持做最大的努力，维持我们的国家和平，维持基隆的和平安全，这些都是我们最重要要做的事情。各单位的国军一向都是非常的辛苦，所以小爸爸今天非常荣幸能够代表市府跟民众来慰劳一下我们中华民国在基隆的各个驻军的军种。那这个我们也可以体验到他们努力保卫国家真的非常了不起，而国家的安全与和平也是我们民众最重要而且最希望看到的。对于国军提出暑假教招训练需要100人以上容纳空间，谢国梁当场责成民政处研议方案，协助国军完成年度训练。今年他们在暑假左右有的教招会有需要大概几百人的一个这样子容纳的空间，连续7天，这个部分我也请民政处张渊祥处长，我们共同来寻找一些方案，来能够适时的来协助他们能够完成这个教招的训练。那总之我们会携手合作，一起努力。再次感谢我们中华民国的国军保卫我们国家，守护我们的家园。这两年因为疫情因素，市长春节国军慰问取消前往营区慰问行程，不过谢市长特别代表所有市民感谢各驻守部队平时坚守岗位，也提前祝贺新春佳节平安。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